SING 女团的队长，我叫秦雨，大家可以叫我雨酱。我是 SING 女团的陈丽，是里面的小性感。我是 SING 的成员蒋顺 Davy。我是 SING 的成员林金一，然后你们也可以叫我宝儿。我是 SING 女团成员，我叫赖美云，你们可以叫我赖小七。我是 SING 的成员许昕小 V。我是 SING 女团的成员林慧，你们可以叫我哈哈，也可以叫我大脸二哈。

说声我爱你，像那流浪的白云。说声我想你。啊！我要吐了,我要死了你。你们俩好尴尬。拿出桌先歇一会儿。这是什么糖啊？那是给我们的奖品吗？超、啊、好,好吃，好好可乐味的。 这不算打广告吧？就是我是最后一个化妆，然后在他们化妆的时候，早饭没到，但是那在那个时候呢，我就在那后面睡觉。然后我睡完起来化妆，我化完了之后，就说时间太赶了。然后那个化妆老师口红一一擦，然后就说得走了。然后我当时回去穿鞋的时候，我就看到晴雨坐在那个早就是那包子跟前，一个个吃，然后问我你吃吗？ 我说我擦口红谁吃？为了为了分辨我的扇子，所以呢，我就准备给他印一个印记。啊！我都没眼看了。那我也来。不行，那你就跟我一样，你要做个不一样的我我做个全硬的，你是个半，我是半的，你来个全的。你来。你要小一点哦，你要在这儿。但我口红没了，待会老是吧。我会的啦，你不要太明显了。 都没有，<laughs> 看到了吗？喜欢的类型就是嗯，喜欢的什么类型？喜欢的男生类型吗？张艺兴，张艺兴，我,我男生你走开。张艺兴，张艺兴，对，<laughs> 深情种，哈哈 <laughs> 微笑，哎，这样子有点像相亲啊，<laughs> 嗯 嗯，我是天秤座，是一个非常喜欢打游戏的女孩子。对，我最喜欢天蓝色，因为就看着就很让人舒服。对，最喜欢的电影呢是漫威跟 DC 的电影。嗯、呃，就是比较了解我的人应该都知道，我是很喜欢看美剧的一个女孩子，呃，女汉子哈。我最喜欢动漫是《海贼王》和《闪电十一人》，然后还有《驱魔少年》。电影呢？电影啊。 电影电影都差不多，你要说《闪光少女》，我又啊，我喜欢《闪光少女》<laughs>。我最喜欢的食物呢是甜品，所有的甜品呢我都喜欢。我最喜欢吃的是蛋糕。那我特别喜欢收集东西，尤其是练就癖特别严重。OK，这位小哥哥你在拍什么？这位 <laughs> 小哥哥你在拍什么？我,我现在要开始记录了。真的？<说>嗯。 太滑了！哎，刚刚刚刚我们跳了那个《静明月》嘛，是不是？嗯。跳了那么多遍，内心什么感受啊？红色。啊！对,不对。<laughs> 能不能不要这么实在啊？特别特别喜欢，因为这首歌就是我们也准备了很久嘛，然后也是我们非常不一样的一首歌。然后你看我，我们转扇子转的，我手都起茧了。 可能拍不到，怎 <laughs> 么拍到我自己的？好<有>尴尬，要这样拍。透风的衣服都是。<laughs> 是因为我早上起来之后，我眼睛是瞎的，什么东西都看不到。然后后来我戴上了眼镜之后，我才看到我的衣服在哪里，所以我就迟到了，就在你的面前，好吗？看看我们，看看我们妮妮的服装。然后呢，妮妮的服装是我们所有人中间最……怎么？你自己用个词来描述吧。 我的服装呢，本来是最性感的，因为呢两边都是红的。后来呢，不知道为什么我试妆的时候，最后换成了白色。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呃、为什么大家的衣服都挺保守的，呃呃、就只有你一个人露腰？为什么？因为他有一颗小。他要求的，因为他现在有一颗想走性感路线的心。他要求的。服服装姐姐突然，哎，你的眼神。那那这样子好了，你穿着这个衣服给大家摆一个很性感的 pose，好不好？三。 二一，我的 S 是海，一是海的，的鱼酱。 有所人不会，这一次一定要完全不出错的来一遍，而一点的错都不能错。可以大点声。啊！你是谁？想要抢走我的部分？啊、谁分没有？没有人抢？哎，快快快！你的部分到了。了你平时不是这样的。等下那段，对。 这个地方蛮亮的，你们所有人摆正了，没关系。你这一就是你有一个，你有一个位置站在这儿。没有，看前面你的视线很斜。这里镜头给你，镜头在这儿，现在交给你了。录完了，累啊累 s I G N 我的。我最喜欢的是我们间奏的那一段舞蹈。 就是特别魔性的那个，一直在转，一直在转那个扇子的。 你知道为什么地上要洒水吗？因为地上种了一只赖小然后给它洒水长出来，就是这样定了你的，就这样子，去去去去去，洒水洒水，哈哈哈！性感路线，到现在都一直就是记着自己的人。性感路线是这样子出来的吗？那不然呢？你走，你来一个，我洒水。 《静明月》这首歌呢，其实其实说吧，呃，他们都说中国电子电子风，我觉得是夜店中国电子风。<laughs> 我们这首歌呢，你就很想就是把那个那个，因为我们今天拍摄 MV 有那个红色的光和蓝色的光，那个导演就在那边调光，就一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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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,一闪的，感觉好像在那个在那个，哎呀，我我可以说在那个夜店里都哒咚请叫我请叫我夜店小公举，没办法，你看我，好好笑，哇，出了嘞。<laughs> 我比你还外嘞。我 <guys> 这几天呢？我们都就是很努力的在准备这个 MV 呀、啊。然后呢，我自己呢，就是这几天呢，其实我睡睡眠时间加起来应该还不到十个小时。 偷拍 <music>。他给我的大脸一个特写，欺负 <music> 人。<laughs> 你是最奇葩的。<music> 他才奇怪！你看他，他头发是上面有一个死婆婆，下面还有一个老鼠尾，就是有一种什么长出来的感觉。第一次就尝试这么古风的一首歌，就整个 MV 里面三套衣服全是古风，然后大家可以期待一下，每一套我的造型都不一样。而且我的头发，你看变成了蓝色，就为了搭我。 这整就整个 MV 里面的蓝色衣服。啊，算了算了，哇，你的头发好长啊！哈哈哈哈谁送你来到我身边？你看着我。这个剧真好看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我的礼真的吗？真的。你看，那是这这些都是只有一个问那个。这个还没有换衣服，这个还没有换衣服。 哦哦、好丑哦！那么瘦还丑，你看我那么大，哦、好丑！这里那么多，哦、我现在还没有换发型。<music> 很久没有参加 MV 的拍摄了嘛，我觉得今天还是挺激动的。但是呢，就是起的有点太早了，现在好像还有一点迷迷迷糊糊的，没睡醒的样子，好想再睡一觉。哦，<laughs> 这一次《寄明月》这首歌呢，其实我觉得最大的差异啊，就是他终于把我最最最最喜欢的汉服搬上了我们的 MV，所以这是一个特别开心的事情。嗯，因为我自己本身是一个汉服爱好者嘛，所以就是如果能在自己的作品里面穿上自己喜欢的衣服呢，觉得是一件特别开心幸福的事情。觉得更加开心的就是。 很多成员的汉服都是我帮忙穿的，staff 们都不知道怎么穿。好，看然后，然后自己比较喜欢的是于酱和 Debbie 的那一局，就是。 将相思寄明月，期盼你能察觉。你将你写作诗卷，送千里无邪。比我,好我比较喜欢这一句，对我最喜欢的一句歌词呢是“将相思寄明月，期盼你能察觉”。这种心情呢，就感觉是暗恋又很思念的感觉，有点小浪漫，有点小甜蜜。我很喜欢这句歌词。 当然是我唱的那部分了，而且我今天听到他们采访的时候，也大家很呃，大多数人都说的是那一段。江相思，寄明月，期盼你能察觉，将你写作诗卷，送千里无邪。h e 我换了一个耳机装，装 <Wow. S 3> 我的耳机。 我们还有一套就拍完了，耶、yeah!！Hello，今天拍 MV，有没有觉得我今天很贵妇？其实我今天是东方不败。<laughs> 我就得固定在那个姿势上了。不是，我可以，对就是。来嘛来嘛。来,嘛来给你们展示一把扇子。今天 <laughs> 还要上课，我们要练舞，因为我们这次要拍两个 MV。 然后我们明天后天要开始准备新的 MV 的舞蹈，嗯、就把今天这支舞蹈唰、呃、扔掉，<Wow. S 2> 然后立马就唰切换到另外一支舞蹈上去。虽然说也是一首中国风的舞蹈，但是差别还是蛮大的。不知道，所以我们昨天去得很晚。 首先呢，我强烈推荐大家去听这首《寄明月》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的歌词写得非常的好，我们的制作人小二哥，他在这个歌词上面花了很大的心思啊。就是你去读他的歌词呢，然后我相信你的语文可以考一百分。嗯、我们《寄明月》这首歌呢，是一个非常有特色、特点的一首歌曲，然后，嗯、呃，也是我们团出的第一首国风电子乐，我们要争取做到。 呃，成为像凤凰传奇那样那样那样深受大众喜爱的国民女团队，呃，我希望《静明月》这首歌呢，真的能够得到大家的支持，谢谢。